酒驾撞死人，酿祸驾驶光之脚，坐在警局戒护室，满身酒气。酒来朋友，家己无细意啦，喝酒不能开车，安尼就对啊。明明装的工人，恶度碾过，还肇事逃逸。江姓男子却说自己有停下车来。我要回家厝，所以讲我弄了，两个人，他们怎么样？过了一晚，终于酒醒了，江姓男子发现自己犯下大错，频频道歉。对不起，大众。 有什么话要对家属说吗？我对不起家属，我会承担善后的。江姓男子是在11号中午到海武酒店和朋友喝酒，喝了将近2瓶 whisky， 一直到傍晚5点开车返家途中撞上2名工人，掉头之后再撞一名女骑士，被警方拦捕。 54岁的江姓男子向警方自称，在垦丁经营民宿，事后又向记者说他是董事长的特助，而这间民宿以露营车打出名号，就连旅游节目都到此拍摄。接下来给你看一个不一样，你看，露营车哎。不过民宿在今年11月宣布破产倒闭，当时还惹出消费纠纷。警方更查出江姓男子前科累累，民国71年妨害自由，94年吸毒被抓，101年就曾经酒驾，103年恐吓前科。 106年再度酒后开车，还撞死人。江姓男子口口声声说对不起，但是有钱开着宾士车，喝酒却不搭计程车，冒险上路撞到人，肇头将人碾过，造成一死两伤，恐怕说再多的对不起也无法挽回悲剧。记者林静文、韩志兴、林嘉信、张春华、SNG 小组台中屏东综合报道。